你坐地铁居然不要钱？对啊，你看要看前面。哦，等下到出口再拍一下。但是还在那研究半天怎么买票，然后直接就进来了。
但这首歌太应景，对。So I lied to my mom and dad. I jumped the fence when I ran, but we couldn't go very far, 'cause you locked your keys in your car. So you sat and stared at my lips, and I could already feel your kiss. All nights, daydreams, sugar and smoke rings. I've been a fool for strawberries and cigarettes.Always taste like you. Headlights on me, racing through 60. I've been a fool for strawberries and cigarettes. Always taste like you. 哇，这个路开起来就刚好有。傻了傻了傻了。
没有物质的爱情就像一团散沙。哎呀！哇哦！想哭一时爽，上坡火葬场。山峰你会回来，场景两个人已一起散着步，我的脸也轻轻贴着你胸口，听到心跳在我曾经一样温度，夏天的风我永远记得，清清楚楚地说我的飞机还在两个半小时之后才起飞，我现在已经在 T4 准备值机，在机场孤独的半小时。我已经从厦门回家啦。我真的太喜欢厦门了，每次去厦门的时候都超级开心。上一次去厦门的时候是15岁，然后5年后重新去厦门还是很开心。我都想在厦门定居，但是看了一眼房价，打扰了。视频的最后给大家推荐两支我最近超爱的绝美口红，就是卡姿兰雾吻唇膏，一支是3号色铁锈辣椒，一支是5号色奶油萝卜。现在来给大家试一下，我现在涂的这支是3号色铁锈辣椒，就是超级显白的一个颜色，而且它的质地非常的轻薄。而且颜色绝美百搭，心动不如行动，卡姿兰雾吻唇膏。而且他们现在正在做活动，一支只要99块钱，买不了吃亏，买不了上当，能买到一支绝美口红。好了，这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，喜欢这期视频的朋友不要忘记点赞投币收藏关注我。如果你们夏天想去海边玩的话，其实真的可以去厦门玩，还蛮不错的。这个口红也很适合夏天去海边的时候涂，它是雾面的，但是很滋润，然后颜色也很温柔，跟夏天的海边真的是绝配。好啦，拜拜。